大家好，我是实验员小哈。昨天我们把细菌都摇上了，经过了一晚上，差不多16个小时。刚才我去看，它们都已经长起来了。今天我们就要用这些细菌来提取我们所需要的质粒。所用到的试剂是 Chargin 的 Mini Prep Kit， 我给大家看一下。在我们今天进行质粒提取的实验之前，我想先说一下养细菌这个事情。养细菌需要用到细菌本身已经在这个平民里面已经养起来了一些 colony， 还有就是我们之前配置的 LB broth。 找一个干净的管子，把你所要用到的这个 LB broth 倒一些进去。这个步骤如果要做到比较严格的无菌的话，建议在生物安全柜里面操作。由于今天我要养的这个细菌是带有某一个质粒的，那个质粒上有抗生素的基因，我这个质粒的抗生素是氨变西林，我需要加入一定量的氨变西林到这个培养基里，做成一个选择性的培养基。这样如果细菌能在这样的培养基里面长起来的话，它就是我所要的细菌，所以我加入一定浓度的氨变西林。把这个加了抗生素的培养基充分的混匀，然后就用像这样子的10毫升的培养管，这个是细菌培养管，将我们刚刚配置好的带抗生素的培养基分装5毫升到这个管子里。也是一样的，这个步骤建议在生物安全柜里面操作，这样可以避免杂菌的污染。这个培养皿是我们做质粒转化的时候得到的细菌的 colony， 就是那些小点细菌的集落。之前我得到这些细菌以后，我把这个培养皿放在4度冰箱里面，可以暂存一般几周是没有问题的。那现在我们需要把细菌集落转移到培养管当中，可以用这样的这个叫什么，这个小棍子挑这个菌落，然后将它转移到你刚刚分装的液体的 LB broth 这个培养基里面。最好是一个菌落转移一个管子，这样你所得到的菌就是从单一菌落里面扩增而来的。一般做这个操作的时候，可以在你的旁边点一个酒精灯，这样呢就尽量的避免杂菌的污染。我今天没有点这个酒精灯，是因为录制不是很方便。好，然后就把这些培养管放到孵箱里面去摇菌。注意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个盖子不能盖紧，它要松松的盖在这个培养管上，这样让它可以跟空气是沟通的。我们把这个架子安装到摇床上，因为一会儿摇菌的时候速度是比较快的，这个架子有可能会从摇床上滑落，所以我们找一些胶带把这块板子，把这个架子能够固定在摇床上，等这个摇床摇起来的时候就不会把它甩出去。固定好以后就把摇床打开，把速度调到220个RPM 左右，像这样摇一个晚上大约是16个小时。那现在是下午5点，明天早上9、10点钟这个菌就差不多能够摇好。我们把孵箱关起来摇一个晚上。
好的，那现在来介绍如何提取智力。头一天我们已经把菌量上了。所用到的试剂是这个 Chargent Plasmid Mini Prep Kit。 那这里面有几个东西，有这种一会儿需要提指力要过的柱子，还有就是各种 buffer。 它还有一个 buffer 是收到以后就要放在四度的，一会儿我们去打一桶冰，把它拿出来放在冰上。那我们开始打一桶冰。这个就是你收到这个 kit 以后需要低温保存的，是 buffer P1。这个 buffer P1 收到以后需要加一个东西，它也会在这个 kit 里面，是 RNSA 加，并且还需要加一个叫 Lice Blue 的东西，1:1000加进去，然后我们去孵箱里面把昨天摇的菌拿出来。你看现在这个培养基比较浑浊，就说明里面细菌已经在生长了。昨天我们刚开始摇的时候它是很清亮的。在做智力提取实验之前，我想多一个步骤，就是要保存我摇起来的这个菌，因为这个菌是会特异性表达我需要的智力嘛，是我做智力转换得到的。我想要长期的保存这个菌株，以后如果需要还可以拿出来复苏。用 30% 的甘油，1:1体积和菌液混合，就可以保存这个菌株。那先找几个管子把甘油加进去，然后加相同体积的菌液跟 30% 的甘油混合。注意啊，那个 30% 的甘油也是需要提前消毒灭菌的，不然会污染。然后把这个东西混匀，混匀以后就可以把这个菌株保存在-80°C中，以后可以随时拿出来复苏。下面我们开始提智力。先找一堆干净的管子，把你这个菌液分装到每个管子当中，你可以尽量的把它装满，比如说我这个是 1.5， 那我就可以装 1.5， 然后拿去离心机里面高速离心。离心的条件是15分钟6000转4度。离完心以后，细菌就会沉降到管底，有一个小小的白色的块，上面这个菌液就不要了，把它吸走。吸的时候注意不要把细菌液吸走了，把每一个管子里面的培养液都吸走。我们刚才就还有两管培养液没有加，我们现在继续加。就这一步的目的就是为了得到这个细菌沉降以后的这个块。这次我们在加这个培养液的时候可以把管子的数量减一减，做法就是比如说你就我这有十几个管子嘛，我选几个管子把这个培养液加进去。然后我就重旋里面刚才已经沉降了的那个细菌，重旋了以后把整个这个浑浊液都吸起来，打到一个已经吸走培养液的管子里，然后又重旋又打到下一个管子里，这样就可以把好几个管子里面的细菌都把它收集到一个管子里。这样做的意思呢，就除了你可以减少管子的数量，后续的操作方便以外，你也可以提高你提质力所得到的棕浓度。好，我所有的菌液都已经分散到这些离心管里面了。然后因为刚才我进行了一个负极的工作，
那这些管子就可以不要了。那我昨天摇的几十毫升的菌液就全部都收集在这几个管子里。再离心一次，条件一样的，15分钟四度6000转。这一次离心以后，每一个管子里面的细菌就比刚才要多很多了，你看这个白色的块就要大很多。那也是一样的，我们把培养液吸走，只留下细菌。好，下一个步骤是加 buffer P1， 就是那个需要低温保存的那一个 buffer。我们可以在这个步骤进一步的减少管子的数量，办法也是一样的。你把 buffer 加进去重旋，然后把它转移到另外一个管子里。我这次打算把八个管子减少到四个。根据我以前的经验，这个细菌的量来提质粒得到的浓度大概能够中浓度是比较高的。现在我们有四个管子。第二步是加 buffer P2， 300个微升每个管子。这个 buffer 就是可以室温保存的了。 buffer P2 一加，里面的液体就变成蓝色的了。然后把这个管子像这样颠倒混匀。这一步是不能震荡的，只能像这样颠倒混匀。混匀了以后，液体是蓝色的。然后将它们放在室温下敷浴五分钟。五分钟以后，我们来加第三个 buffer， 就是 buffer P3， 每个管子加300微升。加进去以后，你可以看到液体分层，而且颜色会变浅，跟刚才一样，也是颠倒混匀。在颠倒混匀的过程中，你可以观察到那个蓝色逐渐的就消失了，变成了一个白色的有很多絮状沉淀的一个液体。混匀了以后需要在冰上敷浴，把它放到冰桶里。冰上敷浴五分钟，五分钟以后离心，15分钟四度6000转。在等待离心的过程中，我们可以准备下一步要用到的柱子。先准备四个15毫升的离心管，然后这个是提质粒用的柱子，它配的有一个黄颜色的这个 holder， 可以让这个柱子固定到15毫升的离心管上，不要掉下去。用 buffer QBT 来洗这个柱子，先每个加1毫升，然后它会有重力的作用，这个液体就会通过这个柱子把整个里面的 filter 给它润湿。通常这个过程需要好几分钟，我现在是倍速播放，你看它滴得很快，但其实它是一滴一滴滴得很慢的，要等好几分钟。这个柱子洗完，那边离心也差不多了。离心完了以后，你可以看到很多白色的絮状的沉淀都贴在管壁上了，这个就是细菌的碎片，这个我们是不要的。我们需要的是
析出的那个液体，现在智力就在那个液体当中了。所以我们需要转移这个液体到柱子当中去过柱子。你在吸的时候要很小心，不要把那个絮状的沉淀吸起来，轻轻的慢慢的吸。转移到柱子，转移到柱子的时候，你的 tip 尖不要太深下去戳到里面的那个白色的 filter， 你就把它打进去就好了。然后也是让它随着重力作用自然的液体滴下去，这一步也是比较慢，可能需要几分钟吧。滴完了之后，我们换一个 buffer QC， 每个柱子加2毫升的 buffer QC 去洗柱子，这个操作需要重复2次，这个是第一次2毫升，然后第二次再来2毫升。你可以观察到，其实每个柱子它这个液体下滴的速率不太一样，今天我们这个第三个柱子就滴的比较慢，就当你的那个质粒比较多的时候，比较浓的时候，它就会滴的比较慢。滴完了以后，你就可以找一个1.5毫升的离心管把这个柱子插进去，像这样。第三个可能还等等，没滴完。好，滴完了。这个黄颜色的 holder 要回收利用，下一次还要继续用的。然后那些废液就可以吸走，把管子丢掉。我们用这个 buffer QF 来将挂柱的质粒冲到底下的离心管中，所以这一步质粒就会从柱子上下来。我们把这个黄色的 holder 收好，下次还要用的。里面的液体下去比较多以后，它就会比较慢，你可以把这个柱子拿高一点，用一个这个 foam holder， 这个用中文怎么说，把它拿高一点，这样它好滴一些。好，滴完了以后，这个柱子就不要了，它就使用完毕了。这个时候，这个离心管里的液体就是含有质粒的。下面往每一个管子中加入560微升的异丙醇。这个步骤可以让质粒从刚刚那个液体里面吸出。你像这样颠倒混匀一下，让质粒吸出。离心30分钟4度15000转，吸出的质粒离完心以后就会沉降到管底，跟 tRNA 类似，会有一个很小的白色的像羽毛一样的小块，那个就是你的质粒。把异丙醇小心的倒掉，下一个步骤要用70%的乙醇。这个乙醇我强调一下，需要用分析醇级别的乙醇来配置，不然可能会干扰你的质粒的得率。好，我们每个管子加1毫升70%的乙醇。这个步骤可以把上一步残留的异丙醇洗掉，并且帮助质粒进一步的吸出。所以这个时候这个白色的块应该更明显了。然后离心15000转10分钟4度，离完心以后，你可以看到那个质粒白色的小块沉降在管底。我们把乙醇轻轻的吸掉，把它吸走。吸的时候小心不要把那个小块也吸起来。假如你用1毫升的 tip，很容易就把那个小块吸起来，你可以换小一点的 tip， 你可以换成200微升的 tip， 甚至你先用大的 tip 吸一个大概，然后再用10微升的 tip 一点点把里面乙醇吸干都是可以的，在空气中干燥，让乙醇能够挥发。
挥发以后跟 tRNA 类似，这个时候质粒会由白色逐渐变为透明，然后我们就用这个 T1 buffer 来重新溶解已经干掉的质粒。用水问题也不大，但是 T1 buffer 能够使质粒更加的稳定。我把这四个管子又全都转移到一个管子里面，因为它们都是从同一批细菌提的质粒嘛。不要忘记处理你今天所产生的所有的垃圾，这些垃圾不能当成常规的垃圾扔掉，需要专门丢到 biohazardous 的这个桶里，会有专人来回收处理。